欢迎来到语说体育。今天湖人不敌森狼，最终系列赛比分1-4惨遭对方轻松神射横扫，被淘汰出局。最终这种结果确实让人感觉非常意外啊！因为毕竟湖人队拥有联盟历史上的 GOAT 勒布朗詹姆斯，同时呢还有超级新星、绝世天才，那就是卢卡东奇。两者之间双剑合璧的话，迸发出来的能量，那俨然就应该是总决赛级别。但是走的就是这么快。究其原因呢，还在于篮球啊，归根结底是5个人的游戏，分出不同的位置，这个是有道理的。湖人队呢最欠缺的就是中锋这一环，海狮呢不得不讲他的表现。再结合湖人队最后一场比赛叫戈贝尔砍下27+24，打出了生涯至今为止最佳一战，这都是狠狠抽了佩林卡那张老脸。因为佩林卡之前交易东西啊，目前看这笔交易到底是正确还是错误啊，目前待定了。因为这场比赛事实来看呢，卢卡东奇他这个横移防守简直是万人桶，他成为了湖人队防守端致命短板，其他任何人都弥补不了他存在的问题。哪怕说阵容进行了调整和改变，但是东契这点还是问题依旧。所以引进东契到底是正确还是错误呢？送走浓眉是不是说让勒布朗詹姆斯职业生涯最后的尾声阶段是抓住最后的光阴，还是说呢让光阴就从指尖溜走？暂时谁也不太清楚，目前就是再看吧。或许未来被盯上耻辱柱的不一定是尼卡，反而有可能是佩林卡。另外呢，就是佩林卡他在马克威廉姆斯这笔交易中最后那一个拉手响，你说你当时仅仅为了节省一个所谓的未来首轮选秀权，放弃了这笔交易，现在呢内线因为确实是无人可用，这就导致森狼篮下是大发淫威。最终这场比赛戈贝尔啊盖棺定论仪打出的数据，这个也是验证了湖人队。看来呢，你阵容实力再强，也不能说有严重的这个位置缺陷，尤其面对的森狼又是一支上赛季季后赛曾经甚至将尼古拉约奇拿捏于股掌，内线的储备深度可以说是深不可测。两者之间这么一抗衡呢，最终湖人队就败了。所以没有5号位啊，这点是一个关键。还有就是今天湖人队进行的变阵也非常失败，拿下了海狮。但说实话，你本身就没有这个中锋球员，你知道打五小多累啊？那勇士队以往那会儿呢，打这个五小输了多少次比赛了？你本身篮板球就吃亏，你再拿下这个内线的中锋球员，外线小里弗斯和卢卡东奇2个漏勺，内线又没有人替他擦屁股。怎么讲呢？这种思路，这种用人，他如果说想改变的话，我感觉有一种方案是更可取，那就拿下小里弗斯。你首发阵容当中放这么多核心持球点干什么玩意儿？3大核心持球点，我感觉这个能力完全有点溢出了。应该是把小里弗斯放到板凳席，因为之前事实证明湖人队板凳席确实是火力逊色，比不过森狼。板凳席一帮什么纳兹里德之类啊，再包括亚历山大沃克，没有他们那么凶悍。小里弗斯如果上板凳席的话，他能提供湖人队急需的板凳席的有生力量，同时呢，首发如果是芬尼史密斯顶替小里弗斯，那么卢卡东奇这个防守问题或许还能得到一定程度的掩盖。但是这个雷迪克呀做出这个阵容的安排呢，我感觉是相当失败的，就使得这场比赛湖人队吃奶劲都使出来了，而且实事求是讲，裁判也算是尽力了，但是最终还是功亏一篑。湖人队这次出局呢，怎么说？这就是给很多球迷啊上了一课，那就是一是，不能低估中锋的作用；二是，哪怕强如卢卡东奇这种顶级的外线持球手，如果你没有防守，季后赛期间，你防守端这块，你给球队带来的累赘、带来的拖累，可能说比你进攻端起到的作用还要更突出。对于球队来讲，你或许登场也是一种负担。事实也是，你看到了关键时刻，卢卡东奇那种缓慢的横移，对方基本轮流点名。今天这场比赛，戈贝尔为什么能砍下27+24呢？其实一开始那会儿就是兰德尔先单打东奇，单打得手之后呢，再单打东奇，吸引巴苏磊，因为巴苏磊是打防守端的5号位嘛，吸引巴苏磊协防，因为卢卡东奇被兰德尔一步就迈开啊。巴苏磊一协防呢，戈贝尔开局之后就迅速的进入状态，因为戈贝尔篮下多次完成了1打0，打这么4-5个之后，戈贝尔彻底就开始狂躁模式了。有时候啊，确实是一名球员，他的名或许可以起错，但外号从不会起错。法棍这玩意儿放一段时间之后，确实是坚硬无比。这场比赛法棍手呢，也如同是龙门吊一般，基本上拎谁都能拎得起。这场比赛是千斤重担，但是戈贝尔可以说是举重若轻，展现了一个类似于超级中锋版的比赛魅力。究其原因还在于东契奇被兰德尔爆，兰德尔这场比赛关键时刻也是一突东契奇一个准，东契奇回头呢上篮居然还能打铁，下一个回合再回来，爱德华兹突自己，自己因为防不住嘛，所以小里弗斯本能的就会收缩去帮东契奇擦一擦屁股，但你一收缩就给底角的亚历山大沃克，沃克再进3分球，最后阶段最后1分钟之内啊，湖人队彻底就是没戏了。所以归根结底，湖人呢所有防守他都是在弥补东契奇的不足。
东契一个弱环，导致整个防线可以说荡然无存。再怎么调整防守端，只要你上了东契，那你就无能为力。所以东契啊，他就是这种球员。我感觉现在他跟爱德华兹已经明显发现，首先俩人的职业态度那简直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东契是懒惰无比，而且呢贪得无厌，一遇到自己喜欢的吃喝就管不住嘴。但是爱德华兹，你看雕塑一般的身形，攻防俱佳的表现。今天这场比赛也是送出了大量的妙传，外线的之前屡建奇功，如今已经是联赛当中啊外线1等1的投篮点。想当年爱德华兹可没有这种投篮威胁，但是人家就是勤加苦练。可能说人家的天赋没有这个卢卡东契在篮球方面有那么卓越的智慧，但是呢爱德华兹这就是勤能补拙，人家就是慢慢的一步一个脚印逐渐的成长。这是年轻一代啊，他们的球技往往是肉眼可见，一年一个变化。但东契呢，好久了，基本都在原地徘徊，尤其防守端这块，顶着一身肥膘，你不要指望东契他率领团队啊能有太高的想象力，因为你即便打到总决赛了，对面还有一个更具职业态度的塔图姆，或许在那儿等着呢，你好使吗？你能干得过吗？反正现在来看，湖人这笔交易是亏是赚呢，那就不清楚了。至于说勒布朗詹姆斯呢，希望詹姆斯他今天不是打完了职业生涯最后一场季后赛，因为东契还有伤病隐患，詹姆斯来年又老1岁，这支球队的薪水环境也没有那么乐观。再引进马威，人家还乐不乐意搭理你，那都不一定了。所以湖人来年呢前景其实也没有想象当中那么乐观。今年按理说就是湖人队争冠的最后的希望，因为詹姆斯现在还尚存一战之力，但等到42岁那就难以想象了。所以还是祝湖人好运吧。